我操，吓我一跳！看到没？看这鸟，看的不太清楚，一片呀。这是干啥？飞哪去呀？看看这景色，这就是现在秋天的五花山，不错吧？看一下啊，这是我们林区也有地种的黄豆。现在的山，五花山，五花山下黄豆地，呵呵，全是。快了，这2天就该打了，黄豆就该打了。